闻佛音，见佛法，欢迎各位师兄收看今天的节目。世界的真相是什么？若是证到一定境界，虚空粉碎，如同枷锁粉碎。此末法时代，邪众说法如恒河沙，此世间毒气充满，诸佛菩萨若不点破，众生还以为自己清净光明。又比如，有些众生认为这蓝色星球如此美好，有诸多的物种，生机勃勃，璀璨无比，说此地球如同摩尼宝珠。可事实是这样吗？数百年来战争不断，尸骨堆积如山，这岂是清净美好之宝珠？此世间没有一物是真的，所有一切皆是幻象，一切都是众生心所变现。比如贫穷的众生住在山区，住的房子是茅草房，虽然身住在山区，但是感觉不到那山区的风景如画，境界没有到达那个地步，虽在风景中，但看不见风景，一生勤劳困苦，最后衰老，化为一座坟墓。在坟地里，在那山岗上有诸多的坟墓，都是贫穷的众生，虽然死了，但还有很多人执着于那一世，执着于过去的人、过去的事情，化作守尸鬼不舍离去。其实这一切都和自己没有关系了，死了之后还是执着于自己的家乡，自己在那个地方投了胎，就误以为是内地的人。比如南方人、北方人、东方人、西方人，家乡在哪里，就以为是内地的人，其实哪有什么家乡，不过是那一世的家乡。众生在轮回之中，有哪里不是家？比如天界、阿修罗界、地狱界，哪里不是家乡？又何必执着于一地？爱恨情仇，恩恩怨怨，人死了后，一切皆不能奈何，无可奈何，人还是要在轮回中轮转。下一生，有的在地狱中，有的在恶鬼道中，看到的一切都是虚幻，但是感受的一切则是真实。一切山河大地、亭台楼阁，包括众生所见之众生，男子女人，一切星空，其所看、所感、所想、所受的一切，承受的诸多劳作、工作，各种亲属、人情世故，所见所造的一切都是幻化出来。若是证到一定境界，虚空粉碎，这一切粉碎，如同枷锁粉碎。你看不见恶鬼道、天道、地狱道，不代表不存在，其实只是人的平行空间。科学的发展终将证明佛法真实不虚。阿修罗道、天道、地狱道、人间，其实如同平行维次空间一样，是并列存在的。人死后，其神识进入其他平行空间。在古书上有记载，说天空中有神仙天国存在，如玉帝的凌霄宝殿，还有诸多的天女。有许多的音乐是从天庭传入人间，但是近代的科学家却是无法找到天国。许多科学家呕心沥血付出了巨大的努力，但对太空的探索却非常失望。探测到诸多的星球都是死气沉沉，无有生命，月球上也是空无一人。许多科学家就对神佛的信仰嗤之以鼻，人间兴起一股思潮，认为上帝死了，佛菩萨也不存在，人类的信仰就处在一个滑坡当中。这时候诸魔就趁虚而入，有很多的文学艺术逐步被魔钻了空子。有许多的艺术其实是有魔在里面，比如一些字画、影视作品，其实就是暴力色情之类，人们却把那些当作艺术瑰宝，顶礼膜拜。还有一些舞蹈，分明就是鬼灵精怪跳舞，众生却称为时尚。还有诸多的标志，令人恐怖的图案、负能量的图案，其实都是魔的标记。有些人就拿来纹在身上，或者印在衣服上、书包上，印在车上，这些不过是在召感许多的魔众，自己却不知道。当然，对诸佛菩萨、神仙界的探索，不会是一帆风顺的，时时都要遇到挫折，这也是众生的恶业所感。众生无知，科学也是智慧的一种。诸佛菩萨慈悲，其实过去遥远的时代，诸佛菩萨、众生本是一起的。诸佛菩萨、护法善神是不舍离众生的，是众生自己无明堕落，慢慢的形成了一个独立的维次出来，在其中轮回，和原来的那个大宇宙就有了隔阂。
但是天空中有些时候，诸佛菩萨还有诸神都会偶尔现身，有时候是几十年或者100年现身一次。那个时代没有照相机、手机，无法拍摄，只能口口相传，就形成了诸多的神话传说。近300年来，诸多的佛菩萨化身科学家，一代一代的努力探索，所以许多科学家的知识学问是常人难以理解的。有许多的知识其实是来源于灵界，比如化学家在梦中得灵感，发明一些分子式等。人间的知识是来自于灵界，从灵界来的一部分的知识和人间的过去的经验以及人的执着，就形成了科学。这当然是不究竟的，里面有许多的错误。人类有了驾驶宇宙飞船、驾驶直升机的能力，能够在天空中翱翔，这一切能力都是本自具足的。比如许多古代石刻上印刻有直升机、宇航员、宇宙飞船的形象，但这些其实是在过去已经灭绝的文明，不知道重复了多少次。其实人人都可以如此，一切本自具足，许多都不过是历史的重演。在19世纪时，人类发明了飞机，现代又发明了航天飞机，可以飞往月球。传说月球中有神仙居住，人们就想到月球上去找耶稣、天女、神仙等众。但是人类到了天空中找不到神仙，就非常失望，对神仙、佛菩萨就有了误会。以后人就妄自尊大，人也可以上天，我们的飞船已经能够飞上天了，也没有看见什么神仙和宫殿楼阁，导致一个时期内相信天国、佛国的人越来越少。其实这是一个巨大的误会，人类就执着于自己所在的那个宇宙，其实还有许多的平行维次没有发现。诸佛菩萨慈悲，其实就是离我们非常的近，现在是逐步的发现，原来是在平行宇宙中有诸多的神、佛存在，人们只需探测一部分就可以探测到平行维度空间。最简单的例子，早在1927年，量子力学之父之一的薛定谔就曾提出过多重现实的想法。他用一个著名的思想实验来说明量子力学中测量问题的诡异性。把一只猫和一个装有放射性物质和毒气瓶的盒子关在一起，如果放射性物质衰变，则毒气瓶打开，猫死亡；如果放射性物质不衰变，则毒气瓶不打开，猫存活。由于放射性物质衰变是一个随机事件，在没有打开盒子之前，我们无法知道猫是否死亡。根据量子力学的说法，在没有观察之前，猫处于死亡和存活两种状态的叠加，只有当我们打开盒子观察时，才能得到一个确定的结果。薛定谔认为这种说法是荒谬的，并提出了一种可能：所有的结果都同时发生了，在不同的现实中，也就是说，在一个现实中，猫死了，在另一个现实中，猫活着，而这两个现实就是两个平行的世界。将来的时代，随着量子力学、平行宇宙学的深入研究，发现人神佛共住的时代一定会出现。原来诸佛菩萨一直是我们的邻居，虽然一切都是幻象，极乐世界也是幻象，但是比娑婆世界是要真实的多。此娑婆世界的众生有时候就如在梦里一样，一眨眼就过去了许多岁月，再美的女子都已经衰老，开始时有诸多男子围绕，现在已是物是人非，回忆往事如同梦幻，过去了不可得。若不出离，将来等待轮回的日子漫长，受苦无量，没有尽头，将来也是满受痛苦和折磨。将来的痛苦和现在的痛苦，其本质上都是轮回之苦，都是一样的。从长远来看是没有多大的分别，不过是到时候换了名字，天换了天的名，地换了地的名而已。众生仅凭只多行善积德亦不可解脱，只不过是有了巨大的福德，比如做1000年的大国王，但是等那些善德消耗完，又要堕入轮回之中。善人的过去又是恶人，恶人的将来也是善人，对于善恶要通达明了，轮回中才有善恶之别。若是在不轮回的清净佛国，哪有恶的菩萨善的菩萨之分，都是慈悲的菩萨，又都是极度良善的菩萨，哪里有一恶人？
大家的心不相连，就会有矛盾冲突。有聪慧的人认为，任何世界都会有矛盾冲突，误以为佛菩萨也会有矛盾和冲突。诸佛菩萨是心连心，相互照顾关爱，相亲相爱都来不及，又何来的相害呢？如同人之人的身体，左手和右手怎会相互打架？所以我们需要大的正量，做一个大慈大悲有大智慧度众生的人。要有功夫有功德，而不是只积累福德。你所做的福德，若不离此世间就能够享用，但是到了他方佛国就不是那么重要了。但是功德很重要，能够让众生早日成佛，早日花开见佛。好了，今天的话题就和大家聊到这了，希望大家动动手指，转发也是一种行善。一个善良故事，每看见一次就是种善因的开始，每一次转发就是一个小小的善举。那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